话有点绕，不知形象不认真的仰天长啸，说些认真的别胡闹，公众场合里凶暴不好，大方到足足维持半秒，宛如本小姐跟你那一面之交，身在外雪白兔傲娇，回家后大灰狼嗷嗷，你是个小太阳，明媚了匆匆时光，亮亮的小太阳，金色落在我肩上。